磨成这样，这玩意儿不能无缘无故就碎了啊！国产车的崛起啊，混动车呢也逐步走到了我们的生活之中。买不买啊？你们评论区里唠。这个车就是开起来之后啊，有那种像开拖拉机一样的异响，特别明显。它这个响声呢，就是从这个混动的变速箱这个位置传出来的啊。这个齿轮竟然全部给打碎了。现在这个混动车型，家家都处于在研究的过程，咱也不知道是结构还是材料哪嘎差点事儿，给我们维修啊也带来了很多困惑。你说它是质量不结实呢，还是结构有问题呢？我们得整明白它为啥坏了。但现在有些时候不是所有事儿都能整得明白的。这种机械的东西，它要是角度啥的没问题，结构啥没问题，它不能无缘无故就碎了啊，撞都撞不动。这个靠都发烤在这里还磨了，哎，是不是刮帮啊？它能刮帮呢？经过一顿折腾啊，问题找到了。这个卡簧啊，上面少了一半，断了一块啊。卡簧是负责卡住这个齿的，这个是斜齿嘛，推力很大，推时间长了就把最高这块推掉了。也许是这面掉，也许是这面掉。推掉之后啊，断这段卡簧就绞到这个齿里去了。绞到齿里之后啊，这个齿就干崩了。崩了之后，齿和齿又接着绞，越绞掉的齿就越多。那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？从常理来讲的一个维修方案啊，就是卡簧坏了换掉，齿轮坏了换掉，全部换掉就好了。但是这个卡簧它钉这个很细的这个位置断了，它为啥不钉这个厚的位置断呢？所以说呢，把结构给它改一下子，改成一个上下一样粗的，从感觉上啊，应该要比原装那个更加耐用。